嘿，各位早安啊！今天有一个重大系列要回归了 ，Let's go！ Oh hell no！ 嘿，各位你们好，这里是 DK， 欢迎来到。然后正如刚才各位开头所看到的那样，这个系列距离上一次更新好像隔了有那么一点久，你知道吗？各位，我很抱歉。那么这里的话呢，跟各位讲一个好消息，从下一个月开始呢，深夜观看就会回到以前那一种一个月更新，可能一到两节方式来更新。那我知道这个时候你可能想说，DK， 你会不会这样说说，然后下一集的话又跟这一集隔了又要半年左右才更新啊？对，我知道各位可能会这么想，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我给自己设了一个挑战，在接下来的五到十月份，我每一个月的话呢，至少要出一集的深夜观看，如果少一集的话呢？我就在年底的那一个年末同整里面抽出一台 PS5 给各位。You serious？ 少一个月的话呢，一台；少两个月的话呢，两台；少三个月的话呢，三台。备注：最多三台而已，好不好？最多三台。好的，各位。那在我们开始之前呢，老样子，什么是深夜观看？深夜观看的话呢，就是我们可能一个月会选出一到两天的晚上七点、八点，可能甚至更晚的时间，来跟各位一起来看一些像是什么恐怖片啊、诡异 VHS 卡带，又或者是一些非常猎奇的短片或者是影片，什么有的没的东西。那么在开始之前呢，强烈推荐各位去准备一些像是，那么差不多就在一两个礼拜前的时候呢，我在 YouTube 上面找到了一个非常诡异的频道。那么这个频道的话呢，叫做 Dr. Nowhere， 翻译成中文的话呢，可以叫做无处博士。然后目前这个频道呢，一共上传了七部影片，有一部的话是那个短片，剩下的六部呢都是那个正常的影片。等一下啊，你说那六部是正常的影片，好像也不太对。如果你仔细看这六部影片的封面跟那个标题的话，你会发现说，封面上面的话呢，有一些像脸啊、心脏啊，跟一些 What is that？ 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的那种诡异生物在这个封面上面。真的只能说，我第一次看到这个频道的时候呢，真的有一种说不出来的诡异感，你知道吗？那么我们今天这一集的深夜观看呢，就是要带各位看的是这个频道里面所有的影片到底在讲什么东西。好的，那我们首先的话呢，就先从他的频道介绍影片来看吧。这有什么好笑的？然后前面有什么生物？你确定？哦，这什么？好诡异哦！我们很快就会见面的，就这样没了。看起来这个的话，应该就是在预告说这个频道里面可能会出现什么样的恐怖短片吧，我猜。然后 YouTube 这个秀才能往后拖那个时间轴什么的吗？好像不行。好，随时暂停哦。第一个的话呢是这个有一个眼睛在一个光芒的周围，这个我还蛮喜欢的这个。然后这个也是，然后这个也是，它这个风格有那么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但是我自己个人是不会到排斥，还蛮喜欢这种风格的。然后好像还有一个飞天房子也不错哦，这个这感觉也不错，这感觉也不错。那么接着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这部叫做 TOE 饥饿点求救的影片。这什么东西？他一直在拍我们的荧幕，然后荧幕那边有那个玻璃裂开的痕迹，他该不会等一下突然这样跑进来什么的吧？拜托不要呢！完了完了，我觉得不太妙啊！就这样没了。然后他影片的简介里面是写说受困。所以是指说影片里面的这个东西被困在这个非常奇怪的空间里面，他想要试着从里面逃脱出来，我自己感觉应该这样。那么再来下一部影片的话呢，叫做你是否遇到过这种情况，所有的灯光什么东西啊？ Has this ever happened to you? No. It's getting dark outside. You're getting ready for bed. Grabbing a cold glass of water, and now you're turning off all the lights in the house.关灯吗 ？OK， 感觉到什么？
that sinking feeling that something is following you as soon as you turn off the lights? 感觉有点诡异耶。Well, worry not. We have a brilliant solution. 吓我一跳嘞！没有东西会跟着你，他是在说服我们的意思。What's happened？ 我还以为会有什么后续之类的，就这样没了。那么简介里面的话呢，只有写说这里什么都没有。OK， 好，我们来看下一步。下一步的话呢，叫做。T.O.E. 爱的重击者，还没有开始播之前，这个画面看起来应该就是刚才第一部影片的那个后续那边吧，我猜。Hello， 他在别人家里，他是不是讲什么 ？Good morning， What do you want？ 只是那个生物在哪边啊？是在电脑里面还是窗户？Please go away. 对，快滚，快滚。Please go away. 感觉好诡异哦。Go. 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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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好像裂掉，那个是荧幕吗？他跑出来了。哦，毛了我一下。哦，他在门外面。Oh man。这个到底是什么鬼生物啊？到底是怎样？哦哦，麻烦请离开，谢谢。如果家里真的突然出现了一个这样的东西，我真的可能会直接昏倒在原地。他开门了。哦，他跑进来了。尸体看起来没有受到任何的影响啊？什么意思啊 ？OK， 没了。那我自己在猜啦，这个生物前面这个地方呢，它在的位置应该是电脑萤幕内，就有点像是我们看它的第一部影片一样，就是这个生物在拿它的手在拍那个萤幕要出来那种感觉。然后再来的话呢，就这个生物打破萤幕，然后从萤幕里面那样跑出来。跑出来之后的话呢，我们可能就先跑去避难之类的。然后再来的话呢，就这个生物跑到了这个人的家里面，最后的话呢，可能就对他下了手。可是这边是讲说尸体看起来没有受到任何的影响。我猜这边的话呢，应该是这个生物可能入侵了我们家之后，可能没有对我们痛下什么杀手，又或者是把我们分解掉之类的，有可能是控制我们，又或者是让我们的尸体保持完好如初的样子，让我们被它控制之类的。我感觉应该是这样的。然后影片的简介里面呢，有一个日期，这个应该是发生这个事件的那个时间点，我猜。接着下一部影片呢，叫做 T.O.E. 焦点朋友。好的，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吧。有杂讯，该起床喽。好孩子会早起。现在的时间是5点多，5点半那边。好孩子会玩假想游戏。OK。这是什么图呀？好像是两个人。好孩子不会玩他们的食物，直到他们全部吃完。刚才好像闪过什么东西，等一下。刚才这边，我们稍微一帧一帧的往前跳，有闪过一个，哦，是刚才那个生物。这该不会是什么电脑的反光？他在用电脑吧？因为他看起来是在一个发亮的那个盒子前面。我猜应该是电脑，没错，我猜。好孩子会交朋友。这一边的话看起来是一个，应该是一个软体，然后那一边那个是广告，广告上面讲说那个老原创，但有年轻的你 ，Carlton 和 Dominic 在线上，想念他们吗？使用我们全新的视讯聊天功能吧，仅供政府人员观赏。OK。
然后那个什么 Dominic 9999给了我们一个讯息，哇塞，这即时通吧？Hello， 嘿、hey, 兄弟，最近过得怎么样？感觉像是永远不见一样。OK， 哦，等一下，我发现说啦，我们有打字声音的时候呢，好像是会跳出这个蓝字的。然后是这个 Dominic 传的讯息给我们，所以 Dominic 上面的蓝字呢，并不是代表我们里面打字的那个蓝字，而是那个橘色字。然后我们现在这个荧幕前的我们呢，才是那个蓝色字。我刚才在看的时候，我在思考这个问题，你知道吗？然后这边讲说，说实话，我以为你已经死了或什么的。我们已经是网友一段时间了。是的，最好的朋友。该不会是那个生物在用那个什么 Dominic 的账号在跟我们讲话吧？是啊。嘿，听着，我知道这个不关我的事情，但你最近感觉表现得有点疏远，是遇到了什么问题吗？如果是的话，我就在这个地方，你随时可以跟我说，兄弟。好的。就像我说的，这不关我的事情，你也不用多说什么，但你需要什么吗？请视讯通话，谢谢。视讯通话。现在已经差不多清晨一点了，老兄。记得吗？时区不同。拜托，现在。说真的，你还好吗？就像我说的，如果你想要谈谈的话，我就在这个地方。我知道你最近刚转学，而且那里有点糟。好的，是视讯通话。What the？ 嘿，不是，我真的不能。哦，是不能。I can't。真的抱歉，明天可以吗？求求你了，让我当你的朋友。说真的，你还好吗 ，Dom？ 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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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托！哎呦，有音乐了，整个开始变诡异了，我的天哪！哇哇哇！好的，好的，好的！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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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托！不酷哦，老兄是怎样？好吧，好吧，但请保持小声，小声的讲。好的。我妈妈很容易被吵醒，记得吗？饥饿点求救，拜托，那不是刚才那一个影片的名字吗？不过我发誓，如果这个是个什么奇怪的恶作剧的话，我就恨死那些东西了，一点也不好玩。视讯聊天的请求。哦，哦哦，真的是那个东西。这一切都没有任何的意义，一切的内在都已经不见了。啊，什么意思啊？反正目前看起来的话呢，应该就是那个非常奇怪的生物在用刚才他入侵家里面的那个人的电脑来跟他的朋友讲话。再来，这一部影片的下面呢，有一个里面是个孩子，他应该是在讲说这个奇怪的生物，他可能跟别人讲话的那种方式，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孩子在跟别人讲话一样。那么接着下一部的话呢，叫做《沸腾者异象》，是一部十分钟的影片哦。然后一开始的画面上呢，有一个非常奇怪的长长的柱子，你看这边。好，那我们就来看吧。哦，等一下，等一下，刚才好像闪过什么东西哦，在这一句话之前。往后一点，这什么东西啊？然后再来的话，跳出了一段话。接下来所有的影音资料都是经过这个什么 Ethereate 228人员的那个许可。我们已经依照人员的要求，非常谨慎对他们的那个身份进行了匿名处理。OK， 警告：本影片包含已知可能引起轻微到严重认知危害的那个元素，包含可能会对观看者的心灵和生理造成影响的属性。为了确保你获得最安全的观看体验，请参考以下流程。请确保您附近有以下物品：耳塞、一支笔、一张纸、一本打开到诗篇91之时的那一个标准基督教圣经。怎么感觉不太妙？我的天哪！如果有不寻常的事物开始用肉耳可以听见的那个可以听见的语言说话的话，请插入你的耳塞，并把铅笔和纸转向。啊，刚才是不是有一段红色的那个字啊？还是我看错？哎，对，没错，这边的话呢，有那个红字，它只闪过了几秒钟，然后就不见了。我没办法看见这张纸，我没有手臂，我可以听到有几千个那个笑声，我可以听到盛宴，我不能动，我也不想动，什么东西啊？为什么要出现一段这样的文字啊？并在纸上面写下：我能看见这张纸，我能看见我的手，
我听不见成千上万的那个尖叫，我听不见盛宴，我是一个地球上会呼吸会动的人类。然后好像还要讲说什么邪恶不会降临在你身上，瘟疫必不会靠近你的住处。我还没看完。要联络那个当局做什么记忆消除。许多人在这个之后就过了正常的生活了。沸腾者异象，哦，看起来正式开始了。2003年8月13日，天堂之树。哦，在那个90年代末的时候，有一个电视节目被列为那个机密。那个节目的话呢，是根据什么动物跟植物的。然后旁白跟那个明星会大谈那个大自然的奇妙之处，但不幸的事情是。节目的主持人过世了，然后后来就停播了。有奇怪的事情发生了，在这个之后，2003年8月13日，这个节目的第13集突然莫名其妙的开播了。以下的录音描述了该集的片头。Good morning, bushwhackers. Today we're venturing into the heart of the forest to find a plant that's as beautiful as it is deceptive. Poison oak. 独立。We all know about it.And here in Pennsylvania, it's not as common, but still something to look out for. And here on we aim to uncover all the wonderful secrets that nature has to offer, no matter how minuscule or gigantic. So let's get going, shall we? Uh-huh. 哦，他这节目看起来的话，就有点类似那个什么 Discovery 那一种介绍自然的那种节目。American woodlands. Poison oak has many different names and places of origin.Also referred to as the tree of heaven, 天堂之树 In China and Taiwan, one of these invasive species made its way to America in the 1700s and took its ground here boldly. As many of us know, it's infamous. 在其中一个环节当中，一个异常的那个广播劫持那个节目。这张脸的话呢，被称作 PHEN-228， 我们叫它 FEN-228 好了。那个东西说的是英文，但不懂英文的人他也可以理解他说的每一个字。以下的话呢是那一个片段的修复版，然后为了最大程度的安全呢，请佩戴那个蓝光眼镜，还要戴上耳塞。哦，就是封面那个东西啊！他的话，我怎么一个字都听不懂？等一下，等一下哦，刚才有闪过一个画面，我们一样先回去看一下。哦，闪过了一个这样的画面而已啦。OK。他他讲的话好像是倒转过来的欸。好，我们这边的话呢再稍微暂停一下，我们这里的话请那个剪辑师 DK 帮我们把影片再给他倒转过来，来听一下。Cause a manifestation of my being in the future. You will be asleep in bed.I will be there and watch over you. When you wake, you will not be able to move any part of you. When your doctors eventually find you, they will not see me. But you will, and I'll see you too. Forever, I'll see you. OK, 然后这边是讲说这一次的广播也被称为 Broadcast 813，广播813。整个那个南宾夕法尼亚地区约有530名看了这个广播，然后感到非常的不安。除了这张脸在电视上给观众带来的不适之外，观众还经历了一些非常不自然的其他副作用。许多观众说他们无法将这张脸从脑海中移掉，有些人甚至在看了之后几天还能听到他们的声音。啊？什么东西啊？还有人可以听到那一个什么小号的声音。
很多人都不知道，这只是开始而已。2003年的8月14号，东北大停电。OK， 好像是为了要防止这个异常，然后他们才故意断电的吧？我猜。哦，最后扩散到加拿大那一边哦，约有5000万人失去了电力，有些人几天后才恢复那个电力耶。他们收集了和那一个广播813有关的痕迹。停电的原因很快就被掩盖了，然后后来被归咎到那个什么俄亥俄州的那一个某个树木压在那个电线上面，但伤害已经造成。后果，在广播813被封锁的12天内，发生了史上规模最大的那一个闭锁症候群 LIS， 大量涌现在那个宾州，影响了509人。然后这边是在跟我们介绍那个闭锁症候群的那个他的症状怎样吧。OK， 然后他们进行了调查，他们全部的共同点都是看了那一个这广播，然后才发生这个闭锁症候群。受害者没办法说话，只能透过那个眨眼来发送那个摩斯密码。访谈当中有大多数都没有任何的结果。啊，了解了解。然而，他们接到了一个非常奇怪的个案。该个案涉及一个叫做 Job Zamperini 的老年受害者。他是一位那个退伍军人，精通摩斯密码哦，难怪他会第一个被那个访谈啦。在他的孙子来访时，他在那个后院拍了一张非常奇怪的照片之后，他的家人变得非常的不安，坚信房子闹鬼。这促使他们联络当地的一位牧师，希望房子能够得到祝福。照片描绘了那一个奇怪东西站在这个退伍军人旁边的那一个小游戏屋旁边。照片是无害的，可以安全观看。他那个字怎么这么快？我都还来不及看。哦，等一下，等一下，他拍到了一张这样的照片。这个玩具屋看起来应该小小一间没错，可是你在玩具屋的旁边拍到了一个全黑的人影在玩具屋旁边，感觉真的是有那么一点诡异，你知道吗？而且这个生物它还有这样一根一根像尖刺的东西，这什么啊？哦，音乐倒转了。这个军人声称有些可怕并且不圣洁的东西与他们同在。以下的话呢，是一段已经回复的那个录音。该录音的话呢，是那个警官跟退伍军人的那个对话。Hello, Mr. I'm Officer Gomez. Uh-huh. Hope you're doing well today. Do you mind if I ask you a few questions regarding your condition and possibly unholiness within your home that your family had mentioned? 这边的话叫做翻译环节，然后好像是让我们直接来翻译这个摩斯密码嘛，我猜这个摩斯密码看起来应该是 ask 请问。哦，没有，他帮我们翻好 ，OK， 谢天谢地。Did you notice any onset symptoms before you lost complete mobility of your body？ 有一张脸。When did you begin seeing this face? Interesting. 在我电视上看到他之后，他就一直陪着我了。Seeing the broadcast that you saw on August the 13th described having vivid and upsetting hallucinations. Do you think this is something your brain has created? 不，他在窗户里面。窗户里？窗户那边有东西吗？可怕的灼伤。不属于那个主耶稣基督。那消音。Aside from the face, I'm sorry to hear that. 我有听到许多那个尖叫。These screams constant? 在夜晚睡觉。Thank you.
跳太快了吧？然后在刚才前面的时候，好像有跳出了一段那个红色的摩斯密码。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再往前一点，我再往前一点。哎呦呦，这边这边，它这个地方的话呢，有那个摩斯密码。这个翻译出来的话，好像叫做“只有我和你”。然后刚才后面不是还有闪过了一个非常奇怪的东西吗？在他讲完之后，闪过了一个这个有一个平行四边形的一个东西。哦，他正在窗户里面，他从那边冒出来，什么概念啊？这东西，美好的一天，生命的奇迹。胎儿的歌声，还有我看不懂的日文哦。那是什么嘴巴？还是什么 ？You will hear the trumpets play their happy sounds. 哇，下血雨吗？Together, we will be still. Together.A feast for a king, together, welded by love and purest connection. Be still. 哦，就这张图片啊。好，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哦。他讲说警告，如果你能看到这个画面的话呢，就表示说继续观看是不安全的。节目很快就会结束。后面那个是摩斯密码吗？已启动那一个什么 Brevita 228协议，立即执行给您影片前言介绍的那个什么程序。灾祸不会降临到您身上，瘟疫也不会接近你的住处。影片没了。那么刚才最后面那个摩斯密码呢？解出来的话，英文叫做 I still see you， 翻译成中文的话呢，可以叫做我仍然在看着你。Oh my god， 是怎样是怎样？然后这个沸腾者，他跟我们前面看到的那一个非常奇怪的生物是有关的吗 ？TOE 那个啊？目前看起来的话呢，应该是这一部跟这一部这两部相关的，然后这三部的话呢，又是另外一个故事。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部叫做《The Boy and the Bath》男孩和浴缸。OK， 那我们就来看吧。你的身体仍然未摆脱族类疲劳的那个污垢。你现在的状态不适合睡觉。这是什么东西啊？三个点点。洗个澡可能会让你感觉更好。哦，我们在床上吧，看起来。他这个作者很适合去做那一种，就是点击画面来解谜那种游戏。但那不是我的错。什么东西不是我的错？OK， 这应该是浴室吧？听起来，那什么人啊？好诡异，他的嘴巴那一边。Oh my god！ 你为什么把我留在这个地方？对你来说，我从未存在过。所以那个生物是我们发明的吗？我知道你听得到我。这一切都是你的错。Oh my god！ 我猜我们应该真的就是发明前面这个生物的人，然后后来可能这个生物出现什么实验失败，然后才把它抛弃或怎么样。好的，各位，那么以上的话呢，就是这七部非常诡异的影片啊。那整体看下来的话呢，我自己是还蛮喜欢这种风格的，而且还蛮期待说这个作者之后他可以推出更多关于其他角色的一些故事或者是怎么样的。好的，各位，那么以上的话呢，就是这一集的深夜观看啦。那么希望各位喜欢。那么如果各位喜欢的话呢，那也不妨可以帮今天的影片按个 like 啊订阅吧。好的，各位，那我是 DK， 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喽 ，peace out。